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杨紫坦言曾误解赵丽颖，青云志幕后两人如何变成彼此榜样？杨紫说赵丽颖不好相处，这话搁微博热搜上一挂，立马能炸出一堆懂哥评论。可要真让人扒拉回青云志那阵，谁见过赵丽颖跟谁吵过架？谁又见过杨紫真翻过白眼？全剧组飘着的都是台词纸片，哪里腾得出手来 battle？ 说到底，娱乐圈的冰点往往比八卦更安静，没人吵闹，反而气氛更紧张。场面我还记得，杨紫进组第一天打卡拍摄现场，心里那点底气就跟地铁早高峰一样，被人挤得只剩下喘气的份。赵丽颖早到，窝在角落翻剧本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蚊子。有人凑过去搭话，她眼皮都懒得抬。那不是高冷，是全身心投入角色，仿佛外面下刀子都和她无关。杨紫站一旁，看着赵丽颖那股劲，心里嘀咕：这姐是来拼命的吧？不好相处3个字，8成是敬畏加点自卑搅拌出来的。可别以为娱乐圈的敬业是摆拍，赵丽颖那会儿一天拍10几个小时，晚上还要拉着导演讨论动作细节。有人说她轴，组里有时候气氛都被她搞得有点紧。可一到镜头前，赵丽颖那个状态几乎能硬刚所有流量演技，让弹幕区自来水都忍不住开夸。数据不会骗人，青云志上线当年首播就破2的收视，视频网站播放量飙到100亿。现在回头看这成绩，多少偶像剧判断了脖子也没蹭上。杨紫其实没闲着，表面一副随和小妹的样子，背地里也跟赵丽颖较着劲。她不是没想过主动搭话，结果每次走过去都被赵丽颖的专注结界弹回来。后来赵丽颖自己过来找她对戏，杨紫那一瞬间恍惚，这场面简直像班里学霸突然拉你一起刷题，尴尬，有点，更多的是暗爽。你以为明星之间全靠关系户，真到片场还是得靠谁台词背得溜，谁角色揣摩得透。要说娱乐圈的内卷，杨紫和赵丽颖早就摸索出门道。赵丽颖一手敬业风，杨紫一手灵气派，俩人明争暗学。你看杨紫后来拼命接戏，挑战新角色，多少和这段被卷教育有关。飞天奖、白玉兰奖，奖项轮流做，谁也别想一口吃成胖子。赵丽颖拿奖那会儿，杨紫在后台发了条朋友圈，配文只写一个服，没别的修饰词。成年人间的佩服都是不动声色的。说起来，圈里这种距离引发的误会还真不是稀罕事。孙杨游泳队里有队友吐槽他太拼，训练结束还要加练。朱婷在排球队连伤病都不休息，结果落下难相处的标签。你说他们真难相处吗？未必，倒像是大家都怕被优秀的同龄人晾在后头，怕自己还没喘口气，别人已经绕场3圈。娱乐圈、体育圈，谁不是在被同行卷着成长？再说回青云志，当年有媒体采访杨紫，她还在笑着打趣：赵丽颖太认真了，我都不敢跟她说话。这话要是被网友断章取义，分分钟就能演变成姐妹反目。但谁认真琢磨下这句话，能听出里面那点羡慕，那点压力，还有点想变强的倔劲。赵丽颖的敬业不是只给观众看的，那是真刀真枪在剧组里卷出来的。杨紫后来也坦言，正是因为赵丽颖，她学会了不怕被默，不怕被忽视，慢慢把角色演成了自己的一部分。有时候想想，网友们盯着杨紫说赵丽颖不好相处这个瓜看得起劲，无非是因为这种距离感太真实了。换做现实生活，谁没在职场碰见过那个永远不走神、永远在拼的同事？你悄悄摸鱼的时候，
人家还在加班写方案。你以为他冷漠，结果人家只是目标感太强，根本没空跟你闲聊。说白了，咱们都是被榜样压力推着往前走的普通人。网上常有种声音，说娱乐圈的卷王让气氛变得紧张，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？真要一分为二的看，赵丽颖这种敬业，是行业的幸运，也是同行的挑战。青云志能火，离不开这种拼劲儿。观众不是瞎子，谁在走过场，谁在真投入，一眼能分出来。你让现在的小鲜肉、小花们试试，谁敢说自己能撑得起那种强度？说句实在话，杨紫和赵丽颖的这段误会加成全的关系，像极了校园里两个卷王的较量。明面上不说话，背地里比谁更拼。等到真正合作了，发现彼此其实没那么难相处，反而能成为最懂你的同路人。娱乐圈的故事总被渲染成宫斗，其实大多数时候都是互卷成才，哪有那么多狗血？你说你身边有没有这种人？本来以为他难搞，后来一接触才发现，原来人家比你还怕尴尬。或者那种本来觉得自己挺行，结果遇到比你还卷的，瞬间自惭形秽。说实话，这种误会和成长，谁的人生还没经历过几回？说到这儿，青云志那场火爆收视的数据还在网上飘着，杨紫和赵丽颖也都成了行业里的拼命三娘。你琢磨琢磨，是不是所有在场和片场的故事都差不多？外人看热闹，圈里人看门道。谁卷得起，谁能扛住，谁能把误会转成动力，谁就能在这个流量时代站住脚。最后问一句，你还真信娱乐圈的姐妹不和吗？还是更愿意相信误会过后能卷出一片天？2. 赵丽颖好权威，眼神犀利，品牌契合，网友直呼太会了。嘿，说到赵丽颖这姑娘，真的是让人又爱又羡慕。她那一双会说话的眼睛啊，犀利得像刀子，却又带着一股不可抗拒的魅力，简直是一眼就能秒杀全场。刚刚看她新代言的照片，那眼神，哎呦喂，谁能抵挡得住呢？真的是，不管怎么说，她的眼神那种我知道我是谁，我有我自己的手段，那叫一个权威啊！一看就知道这个品牌找对人了。我跟你们说，这次赵丽颖的造型简直是刚刚好，既符合品牌的调性，又不失她那份自然的气质，以优雅之姿成先锋之势。这句话描述得太贴切了。咱们的妹子用完美的时尚感来撑起整个气场，一点都不做作，也没那种刻板的明星架子，反而像邻家姐姐一样亲切，又带着点高级感。你说品牌要的不就是那种懂我、带我飞的范儿吗？赵丽颖真的是用她那双眼皮电影一样的眼睛，成功告诉了我们，这里不仅是明星，更是品牌的精神代表。你不能不佩服她的身材和脸蛋，简直亮瞎了我的双眼。那天刷微博看到她又出镜，惊艳到我了。长得恰到好处，气质更是披风杠杠的，满眼都是光，有种我就是行走的品牌担当感觉。那一股子自信写满了她的眼神，像一座无坚不摧的灯塔，指引着粉丝们的心潮。还记得之前那场广告发布会，大家都说这眼神直接带货到家呀，仿佛在说你们只需要看一眼就知道这品牌就是我最对味，真是会装的高手。挺大的一个亮点是这次广告的火爆程度，转发刷爆了朋友圈。我还专门发了个段子，走在大街上看到有人盯着赵丽颖的广告发呆，心想，哎，这眼神是在说我美吗？还是我太有范？说多了都不为过。现在的娱乐圈，哪个明星不是拍照靠脸，演戏靠努力？但赵丽颖，她的那份眼神内容简直可以写成一本书，一眨眼的功夫都能传达无限信息。人家说会说话的眼睛，用在她身上真的是一针见血。
当然也有人在评论里笑，哎呀，赵姐这次又神装了吧，像不像刚拍完 MV， 眼里还带着点光呢？但其实不光是妆，更多是她那份天生的气场，加上后期的精心点缀，才有了那种天神下凡的即视感。真的，连我这个没那么深厚审美功底的人都忍不住想，这天生丽质简直不用努力2个字就能火到天荒地老。而且你别说，这次她的妆容也特别搭调，那种自然带着一点点光泽的底妆，配上淡淡的眉形，没有平头，没有夸张，反倒更显得她那双会说话的眼睛犀利无比。细看那眼神，像极了历史传说里的女战神，一看就知道，看似柔弱，却藏着一股子我要赢的劲头。我还听说，赵丽颖这次新代言，是公司重塑品牌大策略的一环，用她的形象来打造一种真我、力量与美的结合体。这个功夫就像一把刀，既锋利又温柔。她的出现无疑带来了品牌的升级，也赋予了粉丝们一种信心，只要有我，啥都能搞定。这不，朋友圈里开始满是她的高清大片，有的人甚至调侃，我看着她那眼神，心里暗想，哎，我是不是也能像赵姐一样，穿个高跟鞋就能自信满满？句号。嘿，也好呀，反正谁不想做自信满满的人呢？话说回来，看到赵丽颖新出现在广告中的样子，你会发现，明星不仅仅是面子功夫，更是一种精神象征。她用眼神传递的讯息，比任何一段台词都要真切。比起那些只会靠流量拼热度的快餐明星，赵丽颖这次就像一股清流，她那犀利的眼神，绝不是为了装，而是发自内心的自信、坚定和力量。我想，这不也是我们普通人心里的小期盼吗？无论怎么说，谁都希望自己能有那样一双会说话的眼睛，能用它去看清世界，也能用它去照亮自己。赵丽颖的每一次出现，都像是在告诉我们，真正的自信是从内心里散发的光。她用她的眼神，用她的每一步，完美地诠释了品牌与自我的契合。这不就是我们渴望看到的娱乐的力量吗？一眼望穿云彩，也需要一点点的犀利。总之啊，这次赵丽颖的品牌代言真的是火得不要不要的，大家都在偷偷羡慕她的权威眼神。那双犀利的眼睛，不仅仅捕获了屏幕上的每一份精彩，还点亮了粉丝心里的希望灯。彼此呼应，彼此成就，也正是今天娱乐圈里最精彩的风景线。你说，我们是不是都在期盼能像她那样，用一个眼神赢得全场的掌声？嘿嘿，没错。评论区放着，来聊聊你身边的卷王故事，看看谁能卷到最后。